我如吗？沈家不是因通敌叛国被灭满门了吗？他一个最宠之女在这儿干嘛？哎，你还不知道吗？你与我的亲生女儿无异。没看到我送夫人。從來無人明白我，正鬧着要找將軍。唯一你給我好日子。娘娘已幫我生。有你有我有情有生有死有義。說受刑能夠和你，多少風波都願闖。那便受刑。只因彼此不死的。上刑具吧。有你有我有情有天有海有地。求之不得。不可猜測總有天意，才珍惜相處的日子。道別話仍未多講，只拋低。